现在在菜市场边上，10年之前在欧洲买的一双鞋子，然后因为它的这个鞋底稍微有点磨损了，比较破损一点这种状态啦，然后舍不得丢，就来菜市场这边问一下啊，具体修个鞋底大概是多少钱？弄掉了，掉了，看一眼太旧了。这个别磨掉太多啊。没有，这一点儿都平过来了。这个鞋不能泡水，使劲儿啊，一泡水就完了，是吧？是啊。这个地方，这个是下底汤的，这底冻花呀，可以粘个底，前面粘个底30块。颜色有一样的吗？黄颜色的哈，有。你先粘上吧，后面那个底先粘上，粘上后跟粘上再说。这鞋挺贵的哈。啊，是啊。好鞋。之前在国外读书买的。啊，是。哎，对吧？压一顿还有好多钱嘛？这走了多长时间了？走了个10来分钟了吧？往哪儿走啊？我没仔细看，是不是我一打电话呗？你看我这个底，这个底，哈，这个啊，你想好了？再加这个一共加30是吧？扔了都坏不了。你先把我这个补上，我再考虑。嗯，啊，好。这钉下去不会扎到脚吧？没有，第一半呢，扎这个脚，你看看这么点儿，扎到脚都麻烦了，是吧？这样它不掉了。哦。你看你刚才那个开掉了。早点修，磨得那么厉害。好几年了，这个都穿好久了。这儿啊，刚才你看见那是纸的，一点都不筋磨，看见吗？取下来那个。啊。老口子了。那我如果粘前面，你算我便宜点好吧？会便宜的嘛，我那粘黑色的那个便宜点还30呢，比你要的便宜。后面这个再加前面这个啊。粘到这里60。60行吗？哦，那个是70、40、30、70，算错了，搞错了。便宜10块钱吗？便宜不了。那你想啊，20块钱能粘那个？我粘那个黑的，刚才那口的30。黑的是吧？对，黑的那个标便宜的30，对。那我就先回去问一下他愿不愿意粘，因为我刚拿出来的时候，他是跟我说不用粘。哦，他听他的，自己穿鞋是吧？轻香味好。反正粘起来只有好处没有坏处。是啊。没法穿了，你看那个底光的很，滑的，光靠粘它不行，粘不住。我这个下面这个如果要贴的话，还要抹一层掉吗？还是直接贴就好了？刮搓一下就好了。搓一下再那个是吧？用胶一粘。哦。前面底好粘，它不是纸的胶根儿，胶底。这个跟好了，我看一下啊。哪有钉子钉里面去了？没有，你放心。哦，是，就是害怕这个钉子跑出来了。小钉，来给你比一下，到哪里用钉子？到的，这了一半这儿了。哦，没事了，放心穿。好。那你如果是前面这边再帮我弄一下，快吗？对。那我给你弄吧，好吧？你就帮我弄了，这一只这边你再帮我修一点。
这边还凸一点点出来，嗯，对，里面那个得对，凸一点点出来。为什么要搓啊？这样比较好那个粘是吧？好粘心底儿啊。哦。光的是吧？你看搓起来有点毛一点。就穿好久了，有点感情了，想说就修一下。不会呀，你得找那个弄那种无色的水，知道吧？啊。把那个鞋面儿稍微刷喷点那个翻新的，那鞋可漂亮了。嗯。你知道吧？自个儿会搞吧？自己不会搞，自己不会搞，我们都会搞。你们都会搞啊？无色的喷一层，把它先用那个翻新剂洗一下，洗完了之后干了，再喷一层那个。那你这边可以帮我洗吗？可以呀。那你帮我弄多少钱呢？那个最少40。还得40块钱是吧？洗完了就喷好了。那我先修完回去，我再问一下。对，好啊，好吧。对。我先弄了它，至少它好穿能穿。觉得好了再搞哈。啊，对，至少好穿能穿。洗完了跟新的一样。这个也要上钉吗？这不上钉，这个粘上去就行了，是吧？胶底跟胶底好粘。好。你粘起钉子在前面不行啊。回去和这个来这儿缝起来肯定我那线可结实了，是吧？不是，我要再回。好了是吧？对。2个都好了。大姐，你那个鞋脱下来，我给你缝，可以脱鞋子。有抓了以后吧，他就是一下就给你去洗块，一抓小往里边来。好，谢谢，拿走了啊，老板，谢谢啊。给这双鞋子赋予新的生命了啊。刚才修了脚后跟，是用他们摊比较好一点的材料，一双脚后跟是花了40块钱人民币。我的杀价功力是很弱的，我看问老板能不能便宜点，老板说便宜不了，就40块让他修了。在修的过程当中呢，我看了一下他的脚后跟好像稍微厚一点。老板问我说，我的鞋底就是脚后跟前面的那一块有点平滑了，磨损了，走路可能会打滑。然后老板问我说，要不要再把鞋底也给修一下？我问他说修鞋底多少钱？他说修鞋底得30块钱。那我就想啊，我既然都已经是给你修多一点嘛，对吧？后面也修，前面也修，我就想说看能不能便宜一点，跟老板杀价格，看能不能就60块啊、65块钱这样。老板在修这个小后跟的时候，我看老板的这个在修补的过程当中，也是觉得很认真的想要把我这个鞋子修好了。就是其实做工上面来说的话，我个人感觉也蛮认真，也比较精细一点。就想说那这样子的话，就给他修一下鞋底吧。于是就付了70块钱给他。大家觉得我是一个比较抠的人哦，就是喜欢 AA 对吧？但是呢，今天在菜市场门口。修个鞋底70块钱，想要杀个价格，60啊或者65块钱啊，就杀的过程中也是不太好意思啊，因为老板一直在讲说什么他们干这个活不容易啊，北京冬天干燥嘛，到了冬天之后呢，手又比较容易开裂等等哦，手磨得很粗什么的，就是在跟我讲这个啦，就好
常常就是这样容易心软这样。修完之后，就等于是让这双鞋子恢复2次的生命，还蛮开心的这样。大家觉得好诶，把一双旧的鞋子拿去修补之后还能再穿，花了70块钱人民币，大家觉得这个价格便宜吗？好吧，就生活日志就跟大家简单的录制到这边，感谢大家收看，下期见。